爱多美丽，充满香气，只是在心里它总是酸溜溜的。啊，去吧，没什么了不起。当我和岁月短兵相接，回顾还是该往前。神仙姐姐住的地方哎，集合！哎，仙哥，集合！哇，哎，这边是水哦，哎，地上都青苔，不要滑倒啊，超滑的，摔倒没关系，不要压到海域。对，因为这边是拍照区，不要压到海域。快快快！两位对不对？张立东、丰田，好吧，拿去以后仔细看上面的字，哎呦，什么？这有字啊？不一样。来来来，上面的字有玄机哦。记错了吗？队长，换位。队长，换位。为什么？蓝咖队长将，奋斗。哎，演艺圈新高度，很新高。赶快贴起来，赶快贴起来！到了最高，人队长，队长，哎，队长都听他的，对，赢了，亲了。我们最主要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我们会觉得对丰田有不太好意思。为什么？到韩国去啊？被他干掉，被他。那我没有干掉，乱讲。那你没有同一队，对不对？是网友，我有干掉，我没有吧？啊，后来是网友，没有是网友干掉元浩，是网友干掉。哎，丰田，你要说解一下啊？当下其实真的蛮难过的。没有，没有这种事，真的。我看他的表情哦，他是难过，说啊，好像都是因为他的错。那网友误会了，大家都很。努力，但努力不一定会成功嘛，对不对？哦，啊，输了就输了，无所谓，我们还是好兄弟，好吧？来，舌吻一下，舌吻。OK， 所以我们今天就让丰田担任黄队队长，而张立东担任我们黑队队长，好吧？哎呦，好怪哦，这从来没有过，对不对？因为你在旁边都不需要讲话哦，我在这边看。对，还有这个压力，要哭梗，要想梗，好不好？今天来到这个阳明山，我们特别企划一下，啊，在这个雨霏霏的山上，哎，微冷，但是浪漫。心思短，等一下，我说浪漫怎么没有一个有表女生浪漫呢？今天天气的关系，对啊，很浪漫，而且你看看到这么海玉田这么漂亮，很漂亮，哇，漂亮漂亮。这个老板呢很有心，然后在这边呢种了这么多的海玉，让大家可以来这里拍照啊，啊，可以带家人来这里走一走玩一玩，人间仙境，真的人间仙境非常。鬼哥这时候队长知道讲什么？就我刚现在讲的哦，这人间仙境，人间仙境啊，要学起来学起来，我会慌的，我先掉慌嘛。来到阳明山，玩很大啦！来来来来来，好，各位，这一关。
关，让你们来一个九零金曲猜一猜，怎么样？好，对不对？九零的歌歌手，九零歌曲，九零，这是笑话。出过唱片，出过唱片，出过唱片，出过事，出过事，没有没有，出过唱片有 ，special special 有，出过哎，有有有有有，有啦，有一个单曲，单曲的 ，OK OK， 正在出，没错，新玻璃有没有？玻璃玻璃，都有的哈，听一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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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动起来，动起来。以前沉沦沉沦意啊，每一回合队长不是要派两个人，哎，听啊，每一回合需要派两个人，一男一女，对，然后穿着按摩的拖鞋，健康拖鞋。然后听到前奏，你知道是什么音乐，答得出来那首歌名就往前。两个人合力想办法刺破气球，就得到答题权，就可以答题。对，答错会被惩罚哦。队长说什么就怎么办，要怎么办，那我们就队长决定，队长决定。对，队长队长，我们现在怎么办？猜歌应该是这样。我跟你讲，我们就是这样。是，我是名誉长。是，但等到我们这种小舞台，我们还是交给。不行啊，你现在扛队长的话就要听你的，你有责任。对啊，因为一男一女嘛，对不对？Gino 第一次来，对不对？对，第一次来，你们俩是第一次来，对不对？尽量表现。分下一关吗？九零年代好远哦。不会啦，而且因为他们两个都是，他们俩年纪小，所以说九零年代他们两个比较不熟，还是要不要强的先上？感觉小鬼是不是对歌迷比较？通常队长都第一棒。我讲，再用没有关照我，好吧？第一关，我先呐。好，第一关我先呐。队长，队长，我问你一个问题。好，你觉得丰田那边的想法是怎么样？他会玩吗？我也是没有想法。他不会玩。鱼哦，他就只是他得到那个新的头衔，他就觉得很爽。这里面最好的就是元浩哥，对，最有机会来到。对，九零离我比较近。啊，资深资深，没关系没关系。队长说什么就什么，我不敢，完全不敢再说别的。他要怎么讲我都不敢喊透。那你先干掉他。你那个队员要心服口服。我心服口服。外表要。哦，有心服口服，心服口服。那就高身高就元浩哥跟方宇，好 ，OK。然后思雅跟罗俊硕，好。然后我先看好你们的戏，好。好，不是，队长，我们会努力的，加油，你们加油，好，加油，好。那个什么，什么，那个时候通常都会讲什么？会说一二三，加油加油加油之类的。就都要队长决定，你决定。那。黄队，加油加油加油！好，一二三，黄队，加油加油加油！队长，帮我们发号施令啊！好，一二三，加油！给我，一二三，加油加油！好了，一二三，嘿队，加油加油！再次，立马跟我后，嘿队，加油加油加油！好，一二三，嘿队，加油加油加油！第一道题目，出题。不清楚吗？可以很久，我可以很久，好，暂停，停下来啊！音乐暂停，好。好，告诉我们什么答案？什么歌？不行，不要动。什么歌？我刚刚就符合你一点多，等等等，你知道吗？才能想啊，就这种。什么歌？500的啊，那个500，500，刚刚是500唱的吗？500的都不是。是你的，是你的，是你的。什么歌？对，鬼哥一定知道，鬼哥一定知道。那打没？来，真的。3，一片空白。2，放弃了。就想不起来，我觉得好尬。可以回答。苏慧伦，被动攻击。Yes， 答对。元浩哥有背哦。月就火烈被动，是你的爱。500有唱这个啊？对啊。走，这一年就我越被动。
其实在里面真的很痛啊，很狰狞的啊，惨叫声对不对？我不知道原来他们穿那个。哎，来，我们现场先给苏二任掌声鼓励一下。我们这一次呢，阳明山玩很大。啊，然后我们会邀请苏慧伦全程跟我们在一起，好不好？好，女神，女神，太好了。我本来也不知道我要请啊，真的。我俩通告没讲，跟我们大家在一起最好玩了，对不对？来来介绍一下，就是新专辑《面面》在三月九号已经发行，就面面俱到那个面面。面面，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呢，这个现在比赛在第一关而已。嗯，执行惩罚，小鬼厉害，对，答错了，来麻烦过来，来来来，穿这个，对，我也可以。苏姐不要这样好不好？刚来。我这好粗哦，这很太粗了吧？你知道吗？交给你哈。是要谈下巴还是谈鼻孔？这里啊。除了谈恋爱之外，交给你了。来你的手啊，来来往下啦。苏姐，哎，要他让刘江苏姐低一点，胸口冲上去。哎，苏姐啊！哎，苏姐啊 ！OK。很大声的，很久没说。好了，恭喜这边获得两分的分数。Yes。那现在派出第二关，好不好？那么第二棒是谁？这边啊，鲁军是我跟思雅。好，你还没出来，还没，丢不丢脸啊？拿走。那我们这边是 Gino 跟，没有，真的想赢是不是？好，第二棒准备。是宫廷跟有没有队长带领的好，马上就拿两分。刚跟你有上半，没有带领，还在照镜子。好，阿信 ，Hello， 高的，哎，很棒，很棒，你要凝聚，你要凝聚大家的心啊！鬼哥，鬼哥太棒了，对啊。我跟你们讲哦，那个不要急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有的时候我们听到，什么？你先坐着，你先坐着，我跟你讲，不要三号站。拜托，走路你都有问题，等一下还要跳。不是，我刚刚有人撞我一下，我整个差点卡冷了。因为有的时候听到前奏出来的时候，你可能有印象，可是你不知道歌名的情况下，再多听一点点，从主歌开始自己在心里面唱，唱到副歌，通常会有答案出现。那你不先干脆先走了，对，边走边慢慢的啦。但是对，但是像刚刚那样，他们答不出来，就到他们那边去，他们想的时间就更多了。有没有很可怕？我的表现跟我想的一模一样。你看，难得出外景，然后就哎，这种美好的天气啊，多么美好的一天！掉下去是梦一下，我整个超模多次，可是我觉得舒服吗？对，背着会比较高啊。如果通勤的话，一个人很痛吧？啊，很痛啊！等一下，飞上去，身体重量越重的时候越痛。对。然后还有另外一个痛点是，就是你准备跳起来，跳起来那刹那超痛。预备，听音乐哦，音乐。哦，太简单了，加油！哦，太简单了，加油！不能讲啊，不能讲。他可以下来吗？什么歌名？范晓萱，你的甜蜜。恭喜答对。音乐。你伤了我的脚。赞！来来来，休息，选手就来坐，休息。好，现在派出第三棒了。第三棒哦，队长，加油！我跟思雅，但是呢，有机会惩罚。来来，哪位？哪位？干！哎，哪位？哪位？谁？来，哎，这都是黄色。这个是唱 rap。不要，我觉得你好，唱 rap。你好。唱一段给那个学姐听，学姐听一下，好吧？Girl， 我们像是平行线，怎么可能有交点？是覆盖极限。Girl，
你歌太新了，我怕你歌，不用，唱自己的歌，还歌太新了，哎，还自己写的，而且他不知道唱完以后还要被惩罚，对，好，最后一次机会哦，唱错了就不管了，对，就这么呛又烂，大哥要下不起枪要烂，没有那个屁股，那你注定要烂 ，No。人不是我傻的，哎，把舞台都炸了，准备要发了，没准备都傻了，哎，把老板都好了，到这里。先谈，哦，为什么看起来很像被鬼附身？都突然醒过来，他们突然想，哎，我瓦斯没关了，这个要拉到差不多这个对。因为这个没有那么长。用力，拉肚脐，真的拉肚脐，可以。拉你了。死了！阿秋，杀到！杀到！而且这种天气啊，哎，这个变红了呀！老姜，哎，你现在歌词还记得吗？可以吗？应该会忘更，突然记都记得了。好，不错，现在这边已经得到四分了。马上欢迎第三棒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你跟对方队长请求，如果真的要赢的话，真的是需要赢。可是你要跟对方队长谈判呢？怎么样？男要不要？男好啊！对，我们队必须要赢的浩哥。为什么？那么胖，那把你来干嘛？对啊，你是队长嘞！哎，超重，没有想到重太多了吧？没关系，我给，我觉得我们刚刚已经输掉四分了。好，对的，我们这边要抢一些分数。男男，我们两个啦。好，可以吗？对，我背你呀。还是你背我？好，背我。好，我觉得这一关真的不能输。好了，我穿鞋了。接下来都派你，都会派你。我习惯了，队长说什么就是什么。辛苦了。队长说什么就是什么。还是慧仁姐想玩一把。男人换我背你。不要啦，你跳不起来的啦。但是你背他退重了。我在重啊，一定是你背的啦。OK 啊，小鬼那么瘦，怎么有什么责任都队长背？哎，立冬，女神帮你加油。哇，值得了。没什么了不起。第三题，加油加油加油，撑住！停了，加油哇！停！是我不想走，是。走，大力一点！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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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什么时候？哦！走，大力一点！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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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可是你不用吃破吗？什么歌？忘情水。恭喜又答对啦，对不对？你最难。给我一杯忘情水，让我一目了然。所有真情真意，任他雨打风吹。Thank you。无数的爱收回。啊，给他一滴血，怎么一杯忘情水？去惩罚，还我一生伤悲。你在韩国已经被人家说你们很废了，今天是来证明的吗？来证明更废的，太废了。哎，按你们的哎元浩呢？他迟早回家了，不迟早回家了。哎呀，太期待了，给他一定些什么？谁？队长。哦哟，不要客气，我要听到刚刚的声音。听到刚刚的声音。被女神打哎！我跟你介绍一下。他是那个偶像，然后转谐星，对，就这样哈。哎呦 ，OK， 不会，你今天一整天的工作都是这个，对。好，各位，最后一题，
我们把那个高度降低一点，女生背女生脸，哦，这个好看，好看，好看，这个好，好，赞成，可以吗？你要背我吗？可以，我可以，这个又，好，可以，我可以。你刚刚整个人这样子，听见啊？但是我们不知道歌是什么，对，重点，对对对，还我们要先知道再唱吗？还是我们应该要一边？可是我不知道歌是什么。放轻松，如果真的没有答案，你还是要走到那边试过，然后讲出关键的，你们的这次的主打歌。好，这样子，你这样子 okay, 又不会输，然后又有宣传效果，这队长是不是很棒？很棒，很棒，超棒。欸、我刚刚跳起来的时候，到底丰田有没有碰到气球啊？他没有努力的抬头，对，他没有，是他自己没抬头吗？对，是我怕你太痛，不是，我已经很用力跳了，我已经他故意在压你。这次的主打歌，我觉得你跳的太我太低了，太低了，我跳太低了，好好好，队长都算，我跳太低，队长都能算，刚刚太低了。题目都蛮简单的，90的金曲，好不好？加油哦，出题。还有手套，这样子是六个字，一个字，一个字，三个字，四个字，手指狗，这是狗狗，那是恐龙狗。走狗，走走狗，快走！要走了，走走狗。按摩，拜托，拜托按摩。眼睛出不了去。题目都蛮简单的，90的金曲，好不好？加油哦，出题！太简单了，太简单了，太简单了！我不行，哎，不行！我后来居上，后来居上。太棒了！最熟悉的陌生人，答对。我们的黑队大获全胜 ，Yes， 立冬队，来来来，什么时候改名字啊？还有改名字，黑队，黑队，黑立冬，女生，黑立冬，黑立冬队，好嘞，已经很痛。那个苏慧伦说女生她下不了手，但是我们这边的女生下得了，可以啊，女生上线，我站好了，让您两个自己，剪刀石头布，我来了，啊，你来拉他，我来拉。剪刀石头布，啊，谁输了？你输了。对啊对啊，我来啦！哎，要拉到这边哦，再来再来再。我来啦！我来啦！哦 ，OK， 好，哎，他打了红旗，红旗，他打红旗，没有，好，干脆我，马上尽情惩罚。这个场景呢，大家如果觉得有点面熟，如有巧合，纯属故意，好不好？来来，这个叫做啊，苏慧伦最厉害的歌有没有？柠檬树，柠檬树，这关键变身首部曲，柠檬树，树，树叫，树树叫，好不好？所以在里面呢，有这个柠檬的食物。
是要给你们 enjoy 的享用，好不好？上饭吗？哎，对对，有有，这个都可以吃了，在山上都没好吃，好不好？一二三四五，来，一人一个，来，一人一个，龙泉兄，你选哪一个？一人选一个胸部。那先，好，我第二个，我第二个，第二个啦，我第二个，确定吗？确定，不换，不换了啊，不换 ，OK。一个一个嘛，因为那个游戏，因为那个游戏的流程不太方便。来，哎呀，如果重复要 double 排成一队，要在后面。如果选同一个的话，可以选重复的，选吗？好，那就这个啊，好，不能重复。好，那我坐这。来，元浩第二个，好，先这这边。来，丰田，一二三，十八。哇塞，上面还有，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是最黄连粉，黄连粉，但是我跟你讲，吃得苦中方为人上人，而且柠檬对身体很好。这块超厚嘞，十八算低的吧？所以我们十八，一桶才十八。等一下，那等一下就有一桶了。十八，等一下我再排六出来，来，请享用。队长要有队长的样子，好，气势非常舒服的，来啊，气势非常凌厉，一分都未对啊。我记得唱，而且那个粉会粘在牙齿上，牙齿都变。哎呦，啊，你是牙周病例，牙周病例，我记得是吧？真的假的？这才10%哎。第二位谁想看？是雅，是雅，是雅，一二。38什么？蟑螂，蟑螂，这是蟑螂哎，就是吃虫哦。来，我吃过，第一关就叫他吃鳖。哇，真的，很鳖啊！我没事啊，是那个，我给你看他的更恶心。那个地鳖是那个9800，很健康的，是中药，是中药。是中药食材吗？养颜美容吗？养颜美容也没产的，没产的。吃下去。哎，没有，哎，我跟你讲哈，女生啊，这样好不好？我们拿个3支起来。一人在吐啊！没有啦，同队，对，同队，队长要扛一下啦，再吃一下。来，谁干？队长讲，你要队长吃2支，一人一支啊。这样，哎，不行，好恶哦。好 ，OK， 一二三，出现过，帅。哎，刘浩，元浩，好不容易看到元浩脆弱的一面，元浩脆弱的一面，这样，撑着好无助哦，撑住，没有人第一关搞得跟最后一关一样。好，你们有10秒钟催吐的时间，赶快去，快点，催吐，快去，集体吐，那个后面有一个浓浓的虫味，还好有人在吃。怎么样？就是来闻虫味，对，一个虫味从嘴巴出来。方云。你对，有脚，它的那个四肢都脆脆的，在这边先开了哈，一二三，更完整，有啊，蚕蛹，韩国这个没办法，有闻呀，你们是一家人都搬上来，是不是？对，哎对，一家人，队员要不要帮忙？帮忙啊！没看过，没看过。来，这是他你玩 Rumble 啦，他刚刚吃人家的爸妈，要让人家团圆吧。对啊，蟑螂蛋，哎，这个是我用的，亲子洞啊，小心哦，一次吃完，二三，不然他再嘴巴可能会动起来。好，集体有10秒钟催吐的时间，开始，开始吐，再吐，走，哎。我只能说，这每一次的口感都不太一样，就是咬下去会有汁，因为咬的汁会喷出来。OK， 好，再来，你要去吐啊！等一下，到这边才40%吗？来，有可能10%，有可能80%。20%，哇塞，这50%帅呀！什么？刘冠佳也讲帅呀，真帅啊！他真帅，哎，你们好臭哦！好臭！真的，现在讲话嘴巴都是那个味道。好帅啊！真的帅，帅，那是皮蛋吧？皮蛋味道这样，没有人吃到把皮蛋弄跟晒一样。你闻一下我嘴巴，好臭！要，直接靠了，直接靠了。太臭了！龙头好恶心。蟑螂。
是难怪打系统。你要洗澡都擦，赶快出水。好，看一下他们队长。是这十八、四十八、二十八，这就五十八啦。没有，说不定两百八。不要太乐观。是他把爸妈在里面。来来来，一、二、三，开。百分百。哦，五趴，而且还好，结果还好啦。这是芥末吗？芥末，芥末，卖相不好而已。四岁，四岁，这个年岁四岁。就是这么呛又辣的，大口咬下，表情僵要拉扯，没有那个屁股，那你自己要辣的。No， 怎么不是我傻？今天太硬了，太硬了。我们不能今天不能开玩笑。我跟你讲，我不会再笑，我不做任何效果。我没有在闹。队长不认真，所以每一关都有成。我们今天要真的超级要认真。刚刚就有铁头，这个不能输，太可怕了。哎，你刚刚这样，刚金龙撇头，很忍不住的顺口说：“哎呦，这个以后不要来好了。”我第一次也可能是最后一次。你敢吃这个虫吗？我吃过啊，但也是觉，我也是跟你们一样这样子啊。可是我吃过，虫是脆的吗？不是第一次虫是脆的，就是那种虫味很重啊，有水会喷出来。我吃过第二种，我没吃过第一种。有水的那个超臭，然后那个味道，哦，那个味道，那个味道虫味比较重。是不是 rap 要来了？对，是。来，你敢，你敢，味道要那个虫，我的头怎么那么痛？我好好玩狼人杀玩那么好，干嘛来这？但是真的很开心呐，很开心。I say I wanna be your crazy dreamer， 摘下星星送给你了，派对前有什么关系 ？I say I wanna be your crazy dreamer， 为你翻越整个银河系，也没有什么不可以。耶！哇，第一次当队长。对呀，哇。这是个百万咖，你可以坐在苏慧伦的前面啊！我就是对啊，同一个干脆这样衣服做旅游社的，干脆你去开车算了，坐最前面，最前面，最前面是导游了，豪华的保姆车让我们上的港星车哎，梦田会唱。会，梦田好听吗？来来来来，立冬可以，立冬不要唱哦，你换看一下电视。喂，你们录音好精彩。用它来做什么？用它来做什么？让它成你一种春风。用它来做什么？用它来做什么？这么靠近你一种春风。哦，爱情里花。你会唱秋蝉吗？听我把春水叫寒，听我把绿叶催黄。想和谁到秋下一起秋？对，南正在演。好天啊，现在军中的总会是秋天，总会是。你为什么一直要把我拉回去？不是民歌年代。天上的海里来一沙，谁在等他？海里的沙。现在天气变好了，真的太阳太好了，太阳。我们想要跟你们说，就是说刚那一关你们赢了，嗯，所以我们会有这些福利。这个福利已经结束了，是不是？你也到站了，快啊！你也看到他们吃地鳖虫的那个感觉，对不对？是，蜂蛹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一关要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爆笑去加油！而且他最重要的是，赢的那一队才可以跟苏慧伦没错相处，这是最重要的。害了，刚刚那一关呢，赢的队伍，大家坐着爽爽的保姆车，对，百万保姆车，百万啊，什么百万，那一个快千万了，千万了，然后车上又有听，可以听音乐，我们在车上欢唱。
然后呢，大家又可以吃饼干、喝饮料，对不对？最重要是还可以跟苏慧伦一起相处，也预约了未来。对，我们下一关呢、啊，我们会一起再在。对，我不要那么彷徨，你像谁跟你？你刚刚是在另外一排被我们。对的，我是导游。然后呢，很多人啊，尤其很多偶像艺人，他们就很害怕。来上玩很大，既爱又怕受伤害，对不对？好，比如杨丞琳，他们就在那研究说，哦，好想来，但是来了又很害怕，万一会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你看来了没怎样吧？对不对？可能你不知道后面会有什么。那没了，就这样，这一关就要靠苏慧伦了，好吗？两边都一样，这一关叫做打气比一比，你们要穿上胖子装，两。两个人一对，然后来比出这个答案。他答对了，答对，总共六题，计时赛。那谁为标准呢？他答出来了，六题才算。我答出来。哦，所以都是比给苏姐答。对对对，你们两边都一样，这样才能等量齐观嘛，好不好？这一关获胜的可以点餐。哦，为什么点餐？哦，竹笋鸡汤来了。对，有那个海陆。啊，有和牛，啊，和牛，对，口水突然间冒出来了啊！你点到，来两位队长，剪刀石头布，哪一队先来？剪刀石头布 ，OK， 啊，那就你们先来喽。可以啊，好，不是可以，是你们输了，我们输了。好，黑队先来，打气，比一比。每一 round 都是两人一起合作比动作，然后规定是队长都固定不动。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啊，看你在第二个 ，OK， 在厉害的精英，对，好，精英排前面一点，我不能动。你是每一棒都有你，你是每一棒都有，每一棒都会玩到你，轮着跟队员这样，对，好，每一棒都要比，赶紧表现了，队长，对，谢谢，所以队长，我们这一关真的不能再输了，反正我们就是弄给出来给苏苏解答，靠你们了。队长，还有你，队长，你每一个都有哎，差点队长，你不要闹了好不好？我会努力，再努力看看。你知道吗？剪刀石头布最大的要素就是我们输了，我们要先做给他们看，所以说他们会先在我们这边得到很多的经验值。对，那我们就比最烂给他，完全得不到任何结果，是这个意思？哦，不是 ，OK。先抽题目，好。来，随便一个，来，好，然后确定好。那这个是另外一对，先拿手套，好，还用手套，太逼人了。来，开始，你帮他调一下。几个字很难比耶，想办法比。六个字，没有，我们两个可以一起。可以啊，他也有手，他有。我有手，有十二个字，他有手，对，应该不会超过很多人。最多有十二个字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其他人有没有手？很想起我。这样子是，哎，这样子是三个字哦。这样子是六个字，你跟我们讲没有用啊，用跳的啦，几个字跳。我是假装跟你们讲，但是最后让慧伦姐听到。你的手指我这样看不到几个字啊？这样三个字啊？这样三个字？这样六个字啊？六个字。对啊。那如果八个字你要什么？八个字我还有另外一个朋友啊。OK。反正就是加在一起就。对啊。OK。好。赛是不会孤单的。赛是不会。不会孤。赛。有散发出一种赛不死味，赛百味。厉害啦！我们这边打气比一比，好不好？二四五位，两两一组，比出里面的答案。六题答对，我们计时赛，好吗？好，准备了啊！预备备，看到题目，你们要比的你就冲出来啊！预备，开始。四个字。新闻采访，媒体采访，采访新闻。哎，接受访问，访问。这是什么？开记者会。开镜头。OK。Next。好难哦。几个字？两个字，一二三，三个字，一二三，
你只有三只手指头，几个字？五个字。四个字。你的手指头都不伸好啊！爸，开车。九册，林姐。这怎么是懂得玩搭配？开罚单。打住了！酒驾零检，警察零检。哎，他拿来。我烧。为什么觉得我比较难？好，来几个字，两个字。我的这个大象跟大象要比出这个东西，大象也加起来了。大象加油！这是什么啦？醉拳。两个字。吃屎！真的看不懂，大象厉害在干嘛？什么？哎，第一个字要表达出来啊，很重要。第一个字，分开表演。撞吗？撞对不对？撞对不对？对。撞。两个字。撞。这是什么？安全呢？这太难了，你不要还要演清楚一点啊！这个很难呢，太难了。别往那个方向想就行。这是什么啦？不要讲话，不要讲话。哎，不能讲啊！最近的晚餐的问题哦。大象到底在干嘛？进来啊！进来啊！撞鬼！哎，打鬼！原来这个是鬼哦！三个字，谈恋爱。哎，我们侧面，后面，对，后退一点。不能讲话。三个字，你要同一个方向。拥抱啊！在干嘛？划龙舟。对，快速出发。快点！大兵后退，下一个！四个字，五个。一二三，你叫六个哦。好，五个字，好来，五个字。你转过来看我。在干嘛？打高尔夫球。挥杆。五个字。哦，很接近哦。五个字。高尔夫球场。挥杆对不对？等一下挥杆对不对？不对。高尔夫对不对？不对。这个是斗牛啊！小狗想尿尿。什么？在厕所？不要理他。哦，六克。奶奶，不是啊，这个是高尔夫球啊。上虚棍球，哇，哎，哇，厉害，是吗？恭喜你，哇，我们有机会了，7分26秒。
七分嘞，七分就是六秒，好不好？答对六题，好不好？有机会。哇，你题目好难哦，真的太难了。我们是自己选，而且是没有范围的，就是什么什么东西都有可能要猜的。但他们是不是比的也其实也没有很好？就没有比的很好，所以先不是我问题，对不对？不要对于我花了这么久时间才猜对，我感到有点抱歉。我们现在这两队是一样的。OK OK 好，不是掉，不是都，不是不是不是你，没人糊掉啊！晒太难了，晒应该选晒了。哎，玩到流汗，太夸张。考虑这个，对，因为他这边是有一只，这边有一只，这边有一只，所以说你要降，你要降套，你懂为什么？忍者龟的套法就这样，对，忍者龟的套法。所以说你刚刚在比的时候啊，其实因为如果你没有比，如果你没有套好的话，你在比的时候啊，外面超糊的，根本看不懂。然后我们的每一个动作啊，在外面看啊，都根本都像一样，对，都一样，都一样。在一起我们，所以不能怪社会人卷，完全没办法，对，只能怪我们，完全怪我们。你好热了，怪我是拖屎。不是不是不是，没有人有错，没有啦，没有人有错，太难。而且我跟你讲，都是这些很难说，很难讲。你以为他们比他们就不会觉得对，难讲。这个真的我看不懂，怪我是多。你自己玩得很开心哎，队长。是不是吗？没有啦，完全看不到，很模糊哎，而且也听不太清楚。上错吗？这个是什么？我看不懂，这是什么？青蛙。我是青蛙。你是青蛙。怎么会青蛙村？喜欢。有气有气有气。喜欢吗？喜欢吗？喜欢。但是这个我觉得赵哥比较适合。你觉得他刚表现的怎样？超烂，超级无敌烂。他的真的是跟赛一样。你讲赛了，张立涛，我是他的徒弟嘛。但是徒弟，他是师傅，我是徒弟，但是徒弟都总有一天会超越师傅的，就是今天。他说今天要干掉你。他是徒弟，通常有一句话说的好，叫一败涂地，所以你会一直输。没有。你好像焦虑了龙，不是？你看你这样焦虑了龙，我看他这样子。对你大家知道，你很适合哎。马戏团的哎，哎，再一次好不好？哇，那连续三次，哇，哎，差好多，哎，这个太花式哎。现在轮到我们黄队了，刚刚黑队是7分26秒，好，加油啦，加油，预备，看不到题目的。几个字？怎么讲话？那个看不到。啊，看到！几个字，不能讲话哦，4个字，四个字，很厉害，放冷静哦，都是按摩，拜托按摩，这么累啊？按摩，动作八，谢谢按摩。泰式按摩，哎，他们，哎，他这个这样子，他那个景观抓这么大，差这，不能是刚晒的，不能这样啦，差这么多，哎，这个像好活泼，几个字啊？队长，你冷静一点啦，3个字，队长，你看清楚，游泳自由式，什么？也是游泳，接生活，期待。都在演什么？捡钱难，超轻松。他跑过去。什么？他在干嘛？一直想要。3个字。他也是。然后这样子，长辈也是。救生员。哎，快点！飘哥。完美了。快点，不要浪费时间呐。起雾看不到。几个字，哇，内讧。白竹鸡。那个龙好好笑，不对，那个龙好好笑。拍手。大象雷传，好，你
几个字，几个字，看得到吗？好，几个字？四个字。哦，哎呦，空里青蛙，剖腹生产，对，为什么？几个字？三个字。转过来，不要背对叔叔姐，转过来。来了。捐献。哦，来了，我们有机会了。捐献箱。捐献上香，上香对吗？跟香有关系吗？对，尊上香。上香什么香炉？尊权的妹妹。抢抢那个抢抢头香。青蛙算数。五个字。哦，哎，韩国偶像的爱心，好了，我也爱心爱心，哈哈哈哈哈，好笑，这个龙没有脖子，哈哈哈哈哈，这个龙啊，叫爱心啊，偶像啊，亲爱的魏文小姐，你错过了一堆人，因为。笑什么？你今天做什么？结账区应该不能进去。来抓你喽！这一区在巡店巡完再过去。你是一个不太仔细的人。五个字。哦，韩国偶像的爱心，好了，我也爱心爱心，这个龙好笑，这个龙没有脖子，爱心啊，偶像啊，什么？哦，来了，哦，龙什么东西？这什么东西？财主，财主，龙的各种，有财主，科莫多龙，龙的模仿，科莫多龙，好笑，不给我声音啊，小狗。狗龙好活泼，狗仔队怎么样？狗仔队，那这是什么？狗仔队偷拍，三人。狗仔队偷拍，三人。好，来看成绩啊！厉害 ！OK， 黑队成绩7分26秒，黄队成绩在这里5分39秒。输了就是要惩罚了，变身二部曲，鸭子快步跑，请准备。进步，等一下跑去，待会要跑去第三关吧。恭喜，恭喜！你要跑去第三关吗？你要给他们一些 idea， 他们可能还没想到。而且你把它变成鸭子跑过去。你们是听着临时改的吧？怎么可能？我想这算好。跑到第三关呢，就是至少是走，他们第一关比较可怜。对，相比之下，是我就你这样，我本来以为可能他给我们的是鸭仔蛋，你跑越南那种，但他们自己没想到，你可以不要给他们一些 idea， 我会永远在。这很闷呢，很可悲。把整个盖起来，我看不到人。哦呦，等一下，从这里走到华冈一下再回来。等一下，太早了啦，先让我当一下人啊，再让我当一下。一是左脚，二是右脚，请到，一，二，好，好人
有没有要绕跑啊？老板来了，吓到吓到吓到！哦，等一下，天哪，要跑那叫刚下车，到底看不看到前面啊？可以了，来一，一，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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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，好，已经上轨道了啊！好，上轨道了，各位，耶，获胜了，来举杯，来来来来来。哎你们这辈子呢有什么机会可以跟苏慧文一起吃饭，对不对？哦，谢苏姐，就是谢苏姐，谢谢，好好，恭喜恭喜，来 ，Cheers， 我们一口把它喝尽。哇，陈优他们在车上有打歌，所以。那个这个年轻人也说想要唱给你听听看，对，我要来宣传我的新 EP， 然后也是全创作，你看看他现在的状态就知道这个宣传是非常的，这一趟宣传今天是非常的得来不易，然后我现在要唱一段我的新 EP 的主打歌叫 Colorful， 好，拜托别管我，闯进我的生活。原本平凡的过瞬间变 colorful， 拜托别烦我，闯进我的生活。嘴巴说的 me alone， 其实真是每分钟与你。在苏姐前面唱歌好紧张，不不，怎么那么紧张？没有，我刚说哇的原因是什么？是歌词？不是，你在唱的时候，苏慧伦在夹菜。但这毕竟是演，没有没有，代表说我的音乐有办法融入大家生活，很适合吃饭，对对对，适合吃饭。爱的鸭子，啊哈，去吧，没什么了不起。许你在孩子气寂寞的鸭子，也可以不要你。怎么会输在刀口上呢？哎，但蛮悬殊的，七分多跟五分多，算了。没关系啦，他很近就很快，至少我们没有吃到恶心的东西啊。但是他们现在也吃到开心的东西，下一关他们就吃败仗。对啊，注定啊。这是宿舍吗？对啊。学生宿舍吗？你不知道这边传说中有一个可怕的故事吗？宿舍的。对啊，有五只鸭子精。哎，我们的队长啊。有五只鸭子精，太远了，你看，看超好笑，失魂落鸭子精王，特别 lonely， 鸭在指挥交通，好饿了，饿了，小鬼，他们叫我问你是不是要哭了，没有，这是奖赏，真的啦，这是奖赏，奖赏可以。这个是奖赏，我们大家抢着要哎，有，我们很开心。你看他，你看后面那个多开心，张立东多开心，开心，我们很开心啊。好开心哦，呀呀，一比一比呀，一比呀呀，一比左边。两边的各赢了一关，哎呦，吃饱就是有体力，对，精神好好。那个炭烤的土鸡还不错，哇，你们是淋在刀口上啊，你们土鸡汤，哎，他们上一关了，是输的，但他们也吃到很多这个珍奇异兽，对，珍奇，哎，我们吃的都有吃到，特别这一关太重要了，哎，好，喂，我们要进行给我一首歌的时间。一首歌，就说我们来唱一首歌，然后这首歌之内要完成什么？然后这一首歌之内，您就要全部去躲猫猫。
会不会太什么大太短的感觉？这个整个片组。对，那这一首歌呢，只有四分多钟，这一首歌叫做。啊，我的歌吗？不能，没有谁会。桂仁姐讲好，你怎么很像游客？没有，桂仁姐当然是你的歌。对啊，哪首？啊，为你变成他。我变成他，我看到我拍录影了。哎，这样很卑微哎，为了你变成他，那个他是以前的女朋友吗？就说不定，各种可能。唯有真爱，唯有喜欢的人想要的那个样子的形象。就是比如说在家庭，可能也想为了小孩变成。一个很完美的母亲，好妈妈，或者在职场上面也很想要，是为了老板变成一个很完美的员工。哦，四分多钟的时间，在这个这么宽大的地方躲猫猫，谁来找？就是你，就是你。所以你轻松多，你终于参与了。等一下，我怎么觉得这游戏也蛮累的？没有，我觉得是今天玩很大，玩最大就是他，因为从头到怎么是为了？你是不是猜得很很辛苦？然后现在躲猫猫，你要找出来十个人，要跑十个。然后呢，哪一队的五个人先被找齐了，比赛结束。哦，那您就输了。好不好？所以一定要撑住，就在这个里面哦。来来，队长是是这样子的。躲猫猫最难最难的地方，就是越难找就越痛苦。躲这种东西有什么好讨论？我当然就是找最隐秘的地方躲。但是我跟你讲，现在这个游戏啊，在比的是说哪一队五个人先被找出来。对，所以代表我们五个人分散。对，我们不要集中在一起。等一下开始跟黑队穿插，跟黑队穿插在一起。拖他们上水吗？没关系，就是因为如果他们会找到，我们也会被找到。好，好不好？可以哦。队长，你有什么意见？没有，就是享受这个游戏。假如说我们如果被找到，我们会爆料黑队的。不行啊，白痴啊，不行啊，对啊，但是就是找，会跟他一样被网友骂，骂得很惨啊。我不知道规则嘛，我问一下，问一下。哎，李总，你有谱吗？你 OK 吗？我心里很慌。因为他是快速急速去找到你的藏匿的地点。OK 喽，吹哨音乐开始唱。什么？他们备喽。他真的 OK 吗 ？Are you ready？ 突然间想尿尿。各位哨音车音乐响起，然后诸位就会找到了，为你先等他。哨音车就开始喽，预备。阿龙，我去哪里？啊，什么意思啦？哎，你们不要落单，你们不要全部都去那里啦。可以吗？他们出来一下。哎，对对对。外面有多死的人。爸，你到底在慌什么？不是，这里跟这里超不好躲的。你已经有队员找到地方了。我
是白痴哦，你没看到？你到底在慌什么？那出来啦！快点，在最后了，快点，我不行啊！点，快点，我要去哪里？最后六十秒，哎呀，他要来了啦！他要来了啦！坚强，只是在白天装模作样，心中总是会有你的影子和身影在黑夜里流浪。哎，那个给我，那个给我。那个啦，那个啦，这是神经病，这超像那个老婆回来了。你说我剧情写的不差，很有机会在某个影展。什么意思啦？哎，你们不要落单，你们不要全部都去那里啦。我地方太少了吧？哎，镜子，你要在这吗？你觉得我演得怎么样？你说我剧情写得不差，很有机会。快快，你要来不及了。我跳错了，超像那个老婆回来了。为你变成他，好另类的录单歌的方式哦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是不是？对啊，对啊，跟以前真的好不一样。对啊，时代改变了嘛。真的。对啊，我们也要习惯哦。我们要面对改变。对。对不对？但是我们还是要引领时代。但我们现在要回到躲猫。好的。Follow me，跟我来，好不好？好，这里面没有哦，这里面没有哈，这一个 area 就唱 ，OK， 都有，从这里开始过去，就唱。那你来转，没有。工作人员都不知道我在哪里，代表我唱得多好。刘天会在哪里？刘天会在哪里？我不知道刘天会在哪里。他外面没得，他是在哪？不知道。等一下，问你。好，我的超音车就来喽。姚振明，这里应该。进得去吗？试试看。这里，这里，这里。
这个比好不好？没有。对啊。你会不会突然冲出来吓我吧？哎，你想太多了，他躲都来不及，还吓你。啊，走了走了，我应该安全的吧？听到声，那我们现在越走越近。我现在开始分析是在哪发生。这应该不会有人。啊，这个没有，对。哎，hello。而且你要发出那种恐怖的说法，我来抓你啦！哎，我觉得这里很难躲，这里应该不可能，我好想赶快进去哦。我来抓你啦！我来喽！我打。我来抓你啦！我来喽！我来抓你喽！在花丛里睡觉舒服。什么？谁？什么？哦，这边竟然可以找到。哎，第一名，第一名。龙运错，第一个黄队，第一个阵亡了。阵亡？为什么会看这里啊？我来抓你喽！哎，厉害哦。我，你应该还是眼睛很厉的。怎么这样？竟然第一个被抓到，你在傻眼。你这个答案才五分钟哎！我来抓你喽！就是进行一个打草惊蛇的动作。哎，这个应该躲不进去，居然会想到躲在那边。他直接包好就在里面睡起来。真的？没想到啊，还没有合上眼，对，你就已经来了。好。来抓你喽！哎，来喽来喽！来哦！哦，这应该就是大本营了哦，应该全部都躲在这里面。来喽来喽！听到兴奋的声音，我接到铃声。我来抓你吧！我来抓你喽！这种感觉有点诡异。我来抓你喽！死都抓到！哟，哎，来来来，出来出来出来！你是黄队吗？对，第二个，你是第二个，你是第二个被逮到，先回基地台去报告啊！后面就是上上下下边边，对，结账区应该也不能进去。我来抓你喽！我来抓你喽！微笑是什么意思？你在做什么？哦哦，我在洗瓶子，好可怕！啊！我决定当工作人员。休息一下，我错过五个人，就在那边的意思。等一下，我先。
循环再过去。个人也太夸张了，活得这么好，这一期完全没有，这一期这么大哎。好。我来抓你喽！亲爱的苏慧伦小姐，你错过了一堆人。我错过一堆，因为躲猫猫的鼻祖在这里。可以进去吗？不行，没有，你妹妹没有，没有，就眼睛看得到这个 A 轮，看得到的。对。你工作的好认真。你要点什么吗？我帮你做。我想来一杯热咖啡。热咖啡，热咖啡一杯。早点。哇，我们这队长都来了。哇。拿了在哪了？你们在干？你队长都是。十八岁，你躲在哪里？十八岁。对，都是草堆里。你呢？我躲在一个画后面，然后我就这样趴着，吊在上面。那就被发现。发现。没有，这个是破坏桌差那么多。不要这样讲，他因为他笑得很害羞。好热啊！为什么每次选都是这么热的地方？我会觉得玩躲猫猫什么在找这些啊，基本上你应该会去翻动一下之类比较对吧？可是没有那么大的柜子可以把人可以躲进去啊。太难了，都是讲一讲而已。为什么这个就是一个人的 size 为什么没有？我都觉得有可能。要看看里面。没有啊。没有，这没有啊。没有啊。没有，这没有啊。哎，奇怪，你这个女人怎么在？没有啊。没，这也有可能会有，但没有，没有就是没有，那没办法。他们刚刚有经过我这边，然后没有发现我。第一个被抓的，这边已经找过了。你找过了吗？对啊，应该还有门柜子。
一双白色的球鞋。哎，他躲得好坚强哦。这个真的躲得太辛苦了。嗨。哎呀。我是第一个吗？不是，没有没有，哎，黑队对不对？对。好，三比二，黑队淘汰两个了。好，辛苦了辛苦了。太下午再起来，我脚麻。好，你们先去。脚麻了。哎。哎。哎。好了，我现在开始有一点心得了，我看出了一点端倪。这边呢，这一片这边都没有布，但是这边怎么忽然有一片麻布在这边？麻布，这应该是个男生。他在干嘛？杨元浩。哇！不得了！哎，差一个黄队了。哦。四比二。我这区应该还有。我不得不说，这个有点厉害，真的，这个真的有点厉害，而且其实也蛮辛苦的，这样没有吧？而且这样子。黑的，黑的，那就是四比三，四比三，他硬撑的啦。你刚刚不是说我已经这一个，你们还有谁？子雅，子雅，对啊，我知道这么想直接离开啊。哦，你坐着。你要听，你听起来开玩笑，听起来啦，你听起来。你是站着吧？不然五五声的，七三声的。你是一个不太仔细的人。这柜子下面还有人吗？四比四，你找到最后一个是哪一队的，哪一队就输了。快一点，快一点，脚麻掉了，就乖乖躲在这吧。好像又有人被抓了。其实这边我刚找好久没有啊。耶，林博士最后位。准备一个你喜欢的单元，重返玩很大之路。我们要从这里走回三立院。屁啦！我要的玩很大不是这样，我要的回归不是这样。综艺玩很大。脚麻掉了。希望我是最后一个没有被找到的，就乖乖躲在这吧。好像又有人被抓了。其实这边我刚找好久没有啊。哎，先同意的。哦，没有没有没有，他走出来了，他出来应该是认识各位。恭喜黄队获胜！耶 ！Yes！ 这是什么？这个是人？哎，有人叫，有人叫，有人叫！有吗？有吗？有吗？思雅，从树上下来吧。不是啊，这怎么躲呢？这个可以打开的，哎，这可以开耶。我们这里，我们该不会从这边出发喽？这边，再来一个，是吗？哇！哇！哇！你要再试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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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再试
快奏效了，恭喜黄贝获胜。啊，黑队的惩罚，我们来看看啊。变身三部曲，傻瓜响叮当，一棒一棒出来，你在这边哇哇哇哇，把假发甩出来，男生甩过160，女生甩过130，过关没事回家，没过关饼干盖在这里，我可以摸，队长，这种，丰田神经病，哇，交给你啊。第一位130而已哦，好 ，OK。我跟你讲，住好，稍微住好一下，用松，用松，用松，你松带，你松带，高一点，不然你整个根本就出不去。你死，对对对，哇，你整个变，好，小心了哦，好，你不要出去，预备，好，好，海燕，好，海燕，好，好了啦，我都看不下去了。啊，不要啦，丰田很怜香惜玉的，丰田打太久，你会不会打？我不变脸。哎啊 ，Go！ 那个不，你站好，你们站好啊。我们想站好，好嘛，好，你超了，站好了，站好，站好了，好，我知道了，站好，无聊啊，谁知道？我打他，来来来来来，你看前面，看前面，大力哦，我跟你讲，你小心一点，对上，你看好，没事没事，眼睛闭闭，眼睛人要过，眼睛闭闭，你头你看好哦，对我看好，眼睛闭闭哦，来来来，眼睛闭闭，3、2、1。好，谢谢。哎，可以，这段剪顺一点。太痛了，因为有点粗糙。啊，这种烂东西也要 setting。好，第二一棒谁？应该 OK。160哦，160。哎，脸朝外面。没有超过160都不算哦。你们啊，可是我觉得我这样子比较大力耶。好啦 OK 了。但是你反正你 landing 的时候脸一定要朝那。OK 啊，我这样子甩过去的时候我就。帅帅帅，我要帅。OK 啊，你现在是梅矮。哇，顺利爱的破相，好适合哦。夏雨乔。还哭啊？来啊！标准。好，下面一位，维腾，维腾，维腾，不用怕，陈浩南，来，啊！你们队员都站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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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排队排好了。啊，没有纪律，没有纪律。啊，你眼睛闭起来哈。好，3、2、1。我给何山打的哦。好，哎，下面一位。我来啊，我那个要找到那个失力点。他刚跟我讲说力举，力举，力举，那不是力举，这个是靠离心力。哦，我知道。就像我刚刚那样。铁饼。对啊，懂吗？这惯性定律，惯性定律，比你上还烂，再打两下，再打两下，哎，还没开始啊，打两下之后，这什么起点歌啊？再一次 ，OK， 来来来来，来拍好拍好拍好，拍好拍好。哎呀，这个是请，这个是真的要走红，没有没有，这个男生要金牛给他自己看，像我不能做三次。啊啊啊！哦，有有有有 ，OK， 我跟你讲，这个就是要那种有直过铁饼，有没有？他是要这样。你到这边就晕了，会吗？你是到这边就晕了，根本就不是这一段，你就不要你不要破纪录，结果没有超过红线。好，来哦，踩线一下哦。好。跟你说你。跟你说你，跟你说你，哎，好，没超过，没事没事，好来哦，好来哦，来，不行啦，不是这样子吗？不是啊，不是，不是，不是啊，来来，3、2、1，好的，我们阳明山玩很大，玩得开不开心？开心。也到了晚上了，要回到温暖的家。
这一趟啊，我们非常感谢苏慧伦，真的可以陪伴我们大家一起。谢谢慧伦姐，好啊，还有什么奖励？奖励有奖励，这边奖励还没有给你们，您就爽爽的哇，上保姆车一路把你们送到家里面，哇，各一个送回家，好吧？送。队长带领有加，带领有加，带领优秀优秀，大哥啦！拜托别烦我，闯进我的生活，原本平凡的过，瞬间都看裂缝。拜托别烦我，闯进我的生活，嘴巴说了没耳聋。Girl， 我们像是平行线，怎么可能有焦点？是否该清醒点？拜拜。拜拜，辛苦啦。拜拜，拜拜。啊，第一次队长，第一次获胜，很棒啊！队员都很好啊。我队长的能力也感觉不错，可以提升你们的那个潜能，都很棒啊。好了，我们要下车喽。好，拜拜。还没下。哎，罗俊说的 ，colorful。方便，拜托别烦我，放进我的心窝。拜拜，下次再来玩，下次再来玩，赞了，拜拜。其实珍惜每分钟与你。我已经 hold 不住宪哥了，你赶快回来，撑住好不好？你赶快回来，真的是很抱歉，因为本来有办千人粉丝的见面会，可是因为疫情，我们就先取消。那我们还是要准备一个你喜欢的单元，好，不要开啊，不要开，他怎么拒绝？一路向北，重返完很大之路，我们要从这里。然后走回三立电视台，走回三立电视台，走回三立电视台，象征你回归。屁啦！搭便车也过分。你现在要用个脚踏车吧？不要我一出来就吵架生气啦！何必呢？会被骂的，是不是？我是你刚走回台北的，这种平路对我来说就是一块小蛋糕。你们就用这样子来迎接我。也算是感动啦，感动啊！没有人推我这么高调的啦，好不好？我们现在需要你来到那个南投的那个草屯市场，好不好？对，来南投一趟好不好？我们需要帮忙，现在不是讲友情，我们直接讲金钱。你现在过来帮我们，鸡班，鸡班呐！哦，鸡班呐！坤达打来了，对啦。不要说每年的玩很大周年你都来，那种好康的你都来啊！现在要你帮忙，他一直说在拍戏，不是这样吧？整个收讯很差，你会不会怪收讯的玩演戏啊？哎，爸爸电话。你可以请我们吃早餐吗？好呀，我这个汤哦。请问一下，你们主管在吗？我们想要跟他熬一点东西。不是，你讲的也太白了吧？你们自己好好考虑一下溜冰鞋，没有人穿溜冰鞋露营。哎呦，哎，现在怎样？现在每个小鬼都想怎样啊？一年不在就变遗忘，走下坡。很熟，你给我小妹妹啊！你给我小妹妹啊！那个小黑，那个小黑，小黑。如果我们现在从这个位置用走的。43分钟，很快。43分，走路没有啦，走路2小时。好啊。
我以后出门都要带登山杖，去录完岛都要带登山杖。我们不可以停下来，不能停下，停下来就是真的就是一直阻挠我们，不可以停下来。到底要我们什么时候才要去台北？我先打给那个我经纪人，我后面要留一个礼拜，好像是看发言。我也是，快抽筋，快抽筋啊！我要的王很大不是这样，我要的回归不是这样。腰酸了，好可怕！现在的王很大我不敢回去啊。再放冰激凌，再放冰激凌，再放冰激凌。